小伙正和美女在泡温泉，谁知却被天上的女友撞见。气愤的他立马驾驶着直升机，准备给泰迪点颜色瞧瞧。接着他迅速降低直升机的高度，想要用急速旋转的螺旋桨把泰迪给搅成金针菇。泰迪见此撒腿就跑，眼看他这时候还带着美女，拉西当即把灭火器丢了下去，砸碎了院子里汽车的挡风玻璃。随后依旧不解气的他接二连三的往下面丢东西。面对如此疯狂的拉西，泰迪迅速坐上了小汽车，准备逃离这危险的地方。可拉西却没打算放过他，居然有驾驶着直升机追在泰迪的后面不停攻击。为了甩掉穷追不舍的拉西，泰迪直接将油门踩到底，这举动彻底激怒了拉西，于是他将油门拉到最大，瞬间周围就扬起了铺天盖地的灰尘，因为被遮挡住了视线，很快汽车就陷进了坑里。终于出了一口气的拉西，在把直升机降落下来后，又把泰迪从车里拽了出来，想要把他独自留在这里。明白他险恶意图的泰迪抓着窗户死活不肯松手，毕竟要是真被丢在沙漠里，他可能就再也回不去了。拉西见此拿出大号口罩，直接塞进了他的嘴里，而被留下来的泰迪最终付出了应有的代价。